中共国家外汇管理局官网4月21日发布的银行代客涉外收付款数据显示，今年3月份人民币收支金额已超越美元。路透社指出，中国3月份人民币跨境收支从一个月前的4345亿美元增至创纪录的5499亿美元。人民币在跨境收支的占比达 48.4%， 美元则降为 46.7%。 美国经济学者黄大卫表示，别忘了香港是全球最大离岸人民币结算业务枢纽，还有2014年成立的沪港通，国内资金是可以通过沪港通在香港进行投资。所以它这个 48% 绝大部分都是内地跟香港之间的资金往来，那些亚非拉国家还有一些一带一路国家的确是有一部分资金是用人民币交易，但是就没有那个创纪录48%这么夸张。我们估计可能就是整个中国对外跨境的交易里边，可能我估计有10%到12%左右，因为这个数据国内没有提供，但我们从那个一带一路的资金各方面来说，估算是大概这个幅度。彭博社指出，所谓跨境交易使用人民币首度超越美元，这并不代表世界其他地区的交易情况。根据环球银行金融电信协会国际结算系统的数据，三月份人民币在全球支付中的份额几乎没有变化。国际货币的真正决定因素在于资产，在于价值储藏。货币有三个，一个是计价，一个支付，一个价值储藏。你不要只看到贸易结算这个方面，贸易结算其实没那么重要。比如说中国跟巴西做贸易的话，用本国货币结算 OK 啊，但是结算完了之后，你是抱着巴西货币还是人民币吗？不是嘛，你换成美元嘛，美元才是价值储藏的最大宗的那个选项。巴西政府3月29日宣布与中国达成协议，使用双方货币取代美元作为外汇结算，评论认为那只是方便与本国之间交易的结算。而且计价的时候是根据人民币跟美元的汇率，然后呢巴西里尔货币跟那个美元的汇率再去折算彼此的汇率，所以背后还是美元。所以呢，大家不要以为说这个人民币国际化提升就足以唱衰美元。你现在市场占有率 2.7%2.8%， 你去唱衰了别人市场占有率 40%60% 的，你觉得有戏唱吗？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数据显示，目前美元仍占 60% 的全球外汇储备，而人民币只占全球外汇储备的 2.7%。 人民币的国际储备货币从2016年对比到现在，大概是增长了 1.5 倍左右，同期日元也是增长了 30% 左右。所以其实人民币的增长是按照它自己基数比较低的比例增长了 1.5 倍，但是按照全球的比例来看，人民币目前的储备还是 2.69， 并不是非常重要，跟澳元差不多，还不如英镑的影响力。本身人民币都不是一种自由兑换、自由流通的，在全球都没有自由买卖的那种情况的，哪有说把那个钱放到无财政府那里，你那个钱什么时候他给你冻结就冻结，国内的情况不行嘛，他就做些宣传人民币怎么怎么好。你看看现在下一步发工资都全部数字化了，那你钱是你的吗？舆论认为，如果在中共完全掌控的情况下，人民币仍然无法自由兑换，如何被世界其他国家采用而成为国际通行的货币？新唐电视黄义美、洛雅、中原采访报道。